现在要进行 GKCase RX 与 TX 的配对，那我们将接收器 RX 供电，然后发射器 TX 也供电，然后等这个发射器的红灯开始闪烁时，那我们就长按，长按到出现蓝色灯号的时候放开。那大约是10秒钟左右，它会出现蓝色灯号快闪后，然后又继续红灯。那这时候把它跟这个转接头接上，然后以及 RX 接上。那这时候会出现红灯快闪，就是在进行配对。那现在是红灯快闪，就是在配对中。那等到颜色很亮的时候就可以拔掉了。它现在就配对完成。